大家好，我是性车坊小沈。今天有一位老捷达车主说发动机有异响，我来检查一下是哪里的原因。好，我们听一下这个发动机底下的这个底盘响，看是什么响。先打着车听一下。刚才打着车以后，发现这个声音是从底部传出来的。我们把车举起来，仔细查一查，看是哪儿的故障。好，我们检查这个变速箱胶墩儿，好，挺好，没问题。再看一下前面这个啊，我们看了一看这个发动机前胶墩儿，问题也不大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后胶墩儿，好像问题也不大。好像就是这种异响。我们先固定了一下，一会儿再试一下。这个板子呀，这是为了防止这个东西障碍物挂到发动机。装了一个底盘装甲，就是护板。我们把它重新紧固一下，我们再试试，看它还响不响啊？刚才这个发动机护板我们已经固定好了，但是发现这个护板距离发动机太近，把护板往下挪一点吧，底盘就等于是相当于低了。下面我们用一根水管来解决这个问题。我们来绞一根这个水管，绞成这样一段一段的。把发动机护板支一下，我们再试试。这个距离有点近，我们从这个距离别开一个缝隙，把这个胶管塞到这个地方。这边也别一个缝隙，塞一根胶管。有这种噪音的这种现象来，这个机器盖也会出现。但是你看啊，这个机器盖底下有一个皮胶墩儿，它要是过于低的情况下，或者老化的情况下，这个机器盖低了。它也会碰到这个大灯或者里边这个骨架，也会造成这种异响。我们打开盖看看啊。好像这个胶墩是调整机器盖的，我们把它往上扭一扭，这样也会减少这种发动机机盖产生的噪音。好，这是调整完的状态，这个机器盖跟这个叶子板基本上是平了。我们把刚才容易产生噪音的地方都调整了一下，我们现在发动一下发动机，看它还有没有异响了。这是现在的状态。噪音全部消失了，这是之前的状态。本期节目到此就结束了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和建议，在屏幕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